请收看《维新世界》，义工利人天。好，主持人，李所长，两位发表人，与各位在场的所有的贵宾与同修，大家好，我是义经大学天健维新博士研究生陈世农，我今天要报告混元禅师的风水与做官之初探。文内容有摘要、序论，文献探讨。研究设计，研究结果。所以研究易经风水学有吉凶问题，为什么有吉凶？吉凶是如何产生的？本研究以维新圣教混元禅师所阐述的风水宇宙观之研究，发现了风水学的吉凶是什么。首先再要探讨混元禅师的风水宇宙观，还有宇宙的道法，它本是具足的，它与风水学的关系，了解了之后，我们便能知道生命的轨迹。研究有归纳法跟演绎法来研究，归纳古圣圣贤所传下来的圣法，以及维新圣教爱心团的服务专案的资料所印证的道法，又将此道法用演绎应用到住宅、公司、工厂等等，甚至传授到社会大众，改善环境，解决人们的生活上的困境，以利平安，来提升我们的生命的品质。也发现了这宇宙中的道法、真气、气与风水所主宰人类的一切的生存，因此建议大家学易经，家庭圆满一条心，国家社会建太平。接着序论，研究背景与动机。宗教里面我们总是谈论着有常与无常，那什么是有常，什么是无常？有常是不生不灭，是宇宙中的真气，无常是有形体的，是会坏灭甚至消失，因此了解风水与这个宇宙观的关系是为本研究的动机。那研究目的，一探讨宇宙中本具足的道法与风水学的关系，第二，如何实行这个道法来提升我们的生命的可能性，第三，风水对宇宙的一切调和，这个是本研究的流程。第一，宇宙观真气与气的法则。真气是先天之气，是无形的，无相，是静电电波，是光，是能量，是元神，是原动力。真气的发射，它是直线往来，是宇宙虚空本来就具有的，没有任何人或是任何物体施受给予的。在宇宙虚空中，所有的星球，包括星球上的动物、植物、水、土石等等的万生万物，它本身也都具有先天的真气的存在，而且真气它是蕴含在每一个万生万物的个体中，才会互相牵制调和着，否则就会像虚空中的灰沙一般，不稳定的漂浮着。有形物体与物体之间的空间，在物体间往来的情况下，造成空间压缩所形成的浮游现象，这个就是气，空间游动的气也就是空气。气与
蒸汽与气的关系，地球上的万物在各种不同属性的结构之间，能够独立生存或是集体生存的结构之间，它的原动力，它是这原动力是蒸汽而已，不是气，但是这个气它促使蒸汽的表露的原动力，又蒸汽它是维系气空气的能源，这两个是不可分的，也就是说气的存在是由于蒸汽的作用力所产生的，它物体与物体之间的蒸汽它互相调和着产生的这个空气，又蒸汽的表现也是由空气的往来对流来启示蒸汽的存在，这两者是不可分的。一，人类身体上的蒸汽与气，人的生命与身体本来就具备了先天的蒸汽与后天的这个气才能生存，人的细胞组合是由蒸汽相互凝聚而成，而人体内的血液循环及呼吸系统毛细孔接收大自然的空气直接渗入人体的细胞中，加上人的本身各部位肢体的移动也能产生内外的气的对流，而供给细胞及人体的内在氧气的需求，人类人才不会失调而死去。但我们要将蒸汽储存为大能量，必须为在日常生活中的接触点线面等在五官的直觉相互与无形有形调和的作用力及气的移动互换才能储存于蒸汽炉内，但是心灵世界或是蒸汽炉中，因为炉中的本来的蒸汽是沉静的，若是我们注入一个都一直注入相同的元素的能量，也就是我们人生体验通通都是一样的这种蒸汽的一个原则化，那在炉中的蒸汽生命必会较属于单一元素的属性而已，但如果说炉外有任何其他不寻常的不同属性的元素侵入时，必然会有两种现象，一是影响不了炉中的蒸汽而它就自然平归于平静，那第二它会受到外来杂气的扰乱而致使兴风作浪，乱了我们炉中的核子能，也就是乱了我们的蒸汽，会产生爆炸，这即是一个人如果说一生中没有遇过困难或是打击，平时你都过着平顺的生活的时候，应该要特别小心，否则一旦遇到逆境的时候，你必然无法接受事实。二，经典的蒸汽与气，圣贤的经典真髓即是蒸汽，一部经典从头到尾每一个字的形象字意流程句句的意思段段的内涵全文的因缘果都是气的流程与经过，尤其全文的精神都是教导众生的心念思想与行为，这种都称为空气。内为经文的每一句，当我们在诵念的时候，我们开始由眼睛观看传达到脑部中心，而且经文字意带动人生的呼吸血液循环身体内在的无形活跃生命力的活跃种种促使人心无限希望的作用力，这些都通通称为空气，而且空气的活动舒畅日积月累精进之后，必然会利用空气的对流使人身及人心产生蒸汽能量静电荷等等，所以人若常常读诵古圣先贤的诗经等等有益于人心的文章的时候，他的心灵生命必然充满了这个活跃的希望，身体也会比较健康。那第三，念佛之真气与气，在极乐世界它是一个真气，因为人们的心中希望理想的彼岸，所以当人要念佛的时候，将你不安的心设定在这个净土的彼岸，然后以各种方式来到达彼岸。当我们口动的时候，只有音波及空气流通，借着一字一字的口念心想，产生生气在体内活动，
血液跟着流动，而且加速的流动，加上心安与心境净土的庄严，血液的循环促使血液管壁与血液产生摩擦后的热能量，则此能量的细胞为力光聚合成的这个大的光团，这个就是真气。二，风水的法则，风跟水两者是大宇宙万法的根源。风是空气，虚空中没有空气，人与万物都不能生存。风就是我们人的呼吸、温度还有思想。水就是维持万事万物生命与泉源。如果人的血液行跟这个智慧都是水，真气的所在地是整个虚空中，包括了万事万物或宇宙星球中，它本来都具足的。每一个人所立足处就有真气。人的内外周围中，内是真气，外则是气的存在就是空气的存在居家风水也是如此。屋内的平衡点是真气，屋内各部位的空间内外都有空气的存在。二，这个宅舍的吉凶也受到风水法则的作用力使居住者身体平安或是失调，这完全是宅舍的外形内气的平衡与否影响它的真气的旺相修求。居家宅舍的结构建筑也都是有无量数的微尘体，借着各种合合的材料相互成体，也因为微尘粒中它都具有它的真气的元素能量存在，所以自然会受到环境的气流产生摩擦，有的会增加宅舍的真气能量，有的会消减真气的能量。它的真气如果说消减者家中它都会充满的冷湿失调，真气充裕者家宅兴旺，这是因为适当的空气的对流。三，风水与社会人文关怀。服务学习的概念源自于名教育家杜威所倡导的教育及生活的理念，服务学习与社区服务息息相关。学生经由社区服务考验与应用其所学，或是学生怀有其所学走入社区服务，成为协助解决社区问题的重要人力资源。维新真教服务学习课程设计与社会服务分两大方向来进行，第一个就是易经风水服务专案，协助居家因不如法而导致生活不平安者改善其生活环境；第二，万家工厂万家村计划，协助世界各地台商建设如法工厂，其百业兴旺，安和热利，天下太平。研究设计体验证实居家环境之吉凶必须与居住者实时体验证明平安如何，与发生任何吉凶祸福后的逻辑统计，然后将它说出来给其他人作为参考，再由其他人的实际印证之后心得报告而说出来，反复印证结果的妙法。这是我的研究架构这个研究架构就是以归纳跟这个演绎逆时针的方向就是归纳，顺时针的方向它就是演绎这个是研究架构。三，研究分析，以维新圣教宗主混元禅师所著的风水宇宙观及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之易经风水服务专案对社会大众的住宅公司工厂勘察改善环境服务之资料收集研读之后来分析。第四，研究应用，应用研究的结果来说明解释或是预测我们所生存和生活的世界及其现象，收集实际资料而给予验证，企图以一组客观的现象去说明另外一组客观的现象，建立其
间的一般性之重要性。事实我的研究结果，风水学理论以天地人合一为核心思想，其目的就是自然与人之间的和谐，与人在开发自然、改造自然的过程中，要顺应自然的变化规律，不得违背自然，以达到提升生命的道法之境界。以真气与气的作用运行，人在世间上是不能独立生存在生存的，即使在深山野居也是不可能独居而生存的，因为人的周围仍然有花草木石鸢飞软动之物，以及相互大调和的天上行星都围绕在我们的身边，相互关爱和调和，这就是天地的大慈悲，也是真气的调和及气流空气给我们的生命。居家环境也是一样，应该每一间都要这个使空气流通，则居家的气才会活跃，住的才能平安。宅舍的内外门路窗水沟等都是使用，都是促使气流的条件，但是门与路是死的，那么门路的气流必须靠外面空气的气压侵入宅中，借着门路的空间的对流，另外是一种的对流媒介，就是我们人或是其他动物在里面往来走动，或是其他的物体在宅内或是宅舍的附近周围移动，造成空气的加压，间接直接影响屋内的空气的气流，这种空气的对流的现象就是风水。而风水的作用运行，真气与气的作用力左右了万物的生命，由此也可以证明风水是左右人的吉凶祸福。风水的宅舍及人类平安吉凶，它是息息相关的，密不可分。人在大自然中是不可能独立生存的，而且必须依赖大自然的万生万物共同生存。任何一个环境的万生万物都在尽调和本分，缘起而生，缘尽而灭。真气与气它就是风水的法则，因为风水的能量它就是真气与空气的真能量，也就是大宇宙它本来的面目。第五结论与建议，宅舍的基本法则，也就是将宅舍外表形态及内部动线完全与大自然调和，不要标新立异，自作聪明，破坏了大自然环境，违背了天地大自然法则之时，其宅舍有如皇宫，很漂亮，它也是凶宅。人在世间上生存，必然不能离开风水。人的事业要发达，它更离不开风与水。人的健康也离不开风与水，人的智慧它也离不开风与水，凡此种种的生命它都离不开风与水。风水主要研究的是地理环境对人类的影响，并且提供了一些方法来改善并提升人类的生活与命运。所以我的结论，一，宇宙本来它就具有这个道法，那我们所谓讲一直讲这个道法，就是在讲这个真气与这个空气这个两种气。第二，道它主宰人类一切事物的生存。第三，道法施行它可以提升来我们的生命的提升。对我们的建议，大家学易经，各位你所看的大家学易经，我用红色标起来，总共有八个。为什么是标这个大家学易经？因为大家学易经很重要，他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可安心，身体健康心安宁，做事工作可顺心，大人小孩皆聪明，公司客户无欺心，修行道上可见性，家庭圆满一条心，国家社会见太平。好，我今天报告到此，谢谢各位的听。
谢谢那个陈世龙同学的这个报告哈。我大概对风水还没有你们熟哈，大概我都是从他们手边拿到这个文章哈，我就一个读者一般的读者的一个建议哈。首先就是说这篇文章的题目是浑元禅师的风水宇宙观之初探，可是我们刚刚听到其实内容都在讲那个先天的五跟后天的先天的那个还有后天的气嘛，对不对？所以我会建议你题目你就直接你也不要初探了，你就是浑元禅师的风水宇宙观两点，然后你看你要不要先天五与后天气的这个为例，什么这样子，我觉得你题目这样会比较聚焦一点。然后呢就结构性的问题来讲哈，就是其实这篇文章里面有很多都是一个研究设计，你在前面开始你就已经花了那个图啊什么讲研究设计，可是你在后面还多了一个章节叫做研究设计，那是从第九页到第十一页，你又把你的那个研究设计方法再讲一次，其实不用，你直接就讲你就是一个文献分析，然后你可能有个案研究，很简单就可以了，因为你前面已经讲很多了哈。然后呢然后你的第四段你就一下子从研究设计研究设计跳到了研究成果，但是我还没有看到你的研究成果。好，我觉得你中间有一个东西做的是非常的好，你有提到那个有一个那个安家万家工厂万家村计划，对不对？我觉得你就可以用那个计划去做你的研究的对象研究的内容，你可以在里面就会举出来非常多的个案，然后非常多的比如说你讲的那个空间的气的流动在居家在工厂哈，然后在这个物理环境在人心人体之间的这个动作发用，你可以把那一段来作为你的一个研究的一个内容。否则的话你就是全部在讲先天的那个气跟后天的那个气，那就是你这篇文章你就要去讲那个哲理，你就要讲得更清楚一点。好，因为这两个题目除了气，这个是风水学的这个气的那个空间，那是一个现代化用现代白话的现代的我们的身体能够经验的环境来讲，风水学是很强，可是另外一个气我看那个研究非常非常之多，好，所以我就说你的那个你要决定你要走一个就是一个理论逻辑的分析，还是说你要中间去找一个这种工厂的这个来做个案分析？那我会建议你用工厂的，一来就是这个题目非常的有趣哈，我们大家都想知道，那也是那个维新圣教的一个新创嘛，一个新发明工厂风水。那另外一个就因为你的文章大部分着重点还是在那个气，空气的气，所以呢，它会让你文章更完整。所以我会建议把那个东西抽出来做你的真的一个研究的个案，这样会比较完整一点哈。然后呢，在这里面哈，我感觉上我读的不知道对不对了哈，好像你是讲那个先天的那个气，它是一种本质性的存在。好，那它讲的是一个，怎么讲？它是一个能量吧，哈。蒸汽，可是呢，后面那个空气的气呢，它就变成是一种流动啊、转动的一个原则，感觉上那个是一个动态的东西，是可以创造出来的哈。所以你也可以把这两点来对照。那这个时候呢，你就不要你在里面重复过两三次哦，就是讲前面那个先天的那个无是什么中国的。气是什么？中国哲学很传统，哲学很重要。然后你又讲它是一个道法里面的概念，所以你就不要用中国传统哲学什么，你就直接讲道法，这个是非常重要，就是道法。然后你里面还引用到了一个空，你最后把结论呢，把这两个气的结论引到了空哈，什么色即是空，空即是，我觉得不要，你的事情又插出去了。佛教的色即是空，空即是，又是另外一种运用。所以你直接就回来，这两个气如果协调的好的话，你可能会直接有利，直接对空间，或者是你会对于我们传统在道法在解释那个另外那个气的时候，有一个新的一个层次的认识。所以不要再去扯到那个空啊，因为我们知道空气是看不到，并不表示它就是空哦。那又是另外一个了，我认为是这个样子哈。然后呢，这里面有一些很特别的一个问题哦，比如说，
其实所有的同学在写的时候，像你的易经风水服务专案，你也可以把它抽起来做你研究的对象，那这样看起来文章会有研究内容，就不会直接跳到研究结论去了哈。然后有一个非常有趣哈，就是你们在写的时候，你们会有道法的啦，你们会有佛教的词汇，就好像混在一起哈。比如说那个净土菩萨行，对不对？好，那你就讲到净土，那这个净土要经过南天门吗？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就是说如果你是在讲一个仪式的布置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仪式一定要最后送到南天门嘛，那再过来嘛，到净土。那你如果是在就在有的地方你就要非常小心，因为维新圣教它是非常多的，你不要讲三教合一哦，它又多了风水又多了易经，对不对？它的三宝就已经很复杂了，对不对？所以我会建议你们在写一个论文，就尤其像硕士论文的时候，博士论文也一样了，越清楚把你的范围画出来越好，才不会让那个读者说，哎，有什么一个新的名词，哎，又一个什么啊，我是不是要去懂一下？这样子你自己把那个读者哈带迷路哦，你自己把那个读者带迷路，然后自己把阵线就拉得很广，对，不如就是很清楚定义我要讲什么，我讲的是道法的气，然后我讲的是风水学的气。然后这个我们有身体的体验，对不对？然后身体的体验是你一定会不顺嘛，不舒服你就要修嘛。那我风水有一个给你补了一个补偿或是修改之后，那个气顺了嘛，我就很灵验。你就把这一套都讲得很清楚，然后我个案很清楚，我研究的结果什么，这样就很好了。好，不要扯太多。我们常常都是自己打自己哦，不是我会风水哈，是因为你写太多哈。好，那有一些小的建议我就写在里头。好，谢谢。